诗经七月，七月流晦，九月收衣。一枝热荸花，二枝热离莲。无衣无何，何以作随？三枝热雨丝，四枝热菊枝。同卧胡子，也必南亩，铁军之戏。七月流晦，九月收衣。春热在阳，又名长庚。女者已阔，装笔为行。月秋柔桑，春日迟迟，菜火萋萋。女性伤悲，待及广子同归。七月流晦，八月催尾。长月挑桑，举步呼墙。一画月阳，一笔女桑。七月鸣菊，八月宰鸡。宰雪宰火，我自旷阳，为广子长。四月休瑶，五月鸣啼。八月起火，十月咏子。一枝热与合，举笔呼离，为广子秋。二枝热其同，在长无光，也思其壮，谢皆于光。五月思春断谷，六月杀鸡整雨。七月宰野，八月宰雨，九月宰胡，十月蛐蛐，如我错下。穷之雄鼠，塞相近胡。皆无胡子，约为盖随，若此十寸。六月十余金鳌，七月横魁结束，八月八枣，十月胡刀，为此存酒一皆美熟。七月杀瓜，八月夺胡，九月蓄菊，采土行渠，十月暖壶。九月租长蒲，十月拿禾家。蓄积存桃，河马蓄麦。借我暖壶，我家鸡汤。上如折光光，昼而与毛，宵而锁桃。及其成无，其四伯百骨。二枝热凿冰苍苍，三枝热纳于凌阴。四枝热其骚，谢高及九。九月思索，十月得长。烹酒思想，月杀羔羊。鸡必光堂，成必思光。我守吾家，我守吾家，我守吾家。